媳妇，你要去逛年货大街吗？我是煎你爱吃锅。我现在还没有吃早餐，也没有吃午餐，我们饿着肚子，待会要干嘛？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今天的影片呢，那就戴着口罩给大家录好了，因为里面实在是有点惨不忍睹。昨天去跟我婆婆去打脸了，就做个皮秒。很多客人问我，哎呦，你脸是怎么了？还问我怎么了？过敏了还是怎么了？其实没有，我一一解释跟他们说是去进厂维修了，也没有，就是去做一个脸部的护理，去做个皮秒这样子。你想说过年了嘛，过年了女生嘛，爱美嘛，接睫毛的接睫毛，做美甲的做美甲，那做脸的就做脸。昨天去的时候人也特别的多，对，现在医美的生意都特别好，感觉女生的钱都好好赚哦。那本来是今天应该是一个很平常的一天，就是上班啊，然后吃个饭，然后再织个毛衣或者是剪个影片这样子，很平常的一天。但是刚才我婆婆跟我说，媳妇，你要去逛年货大街吗？我说妈，你觉得我这种脸去逛年货大街会不会把别人给吓到？当时呢，人家已经提出来了，那我想说机会难得，那就去吧。对，舍脸陪君子，我就直接带着这张脸，然后呢，跟我婆婆一起去逛年货大街。没有逛过台湾的年货大街，有可能是我在影片里面有说了，然后我婆婆听到了，她就突然问我说，要不要去逛年货大街？之前她是自己去逛的，买一买就赶快回来，因为你们都知道我婆婆是一个个性还蛮着急的一个小女生，所以她问我了，我当然要去啦。我记得我去年的心愿就是跟我婆婆一起去逛传统市场。那这个愿望没有实现，那我今年我给自己就是一个挑战，全程用台语跟我婆婆逛年货大街，期不期待？期不期待？不期待，你就看电脑好了啦。哇，客人又来了。Later。好了没有？我们出发了。准备好了没？真的。好了，我今天准备出门逛街，全程用台语，你相信吗？我不相信，我相信啦，你台语听无？台语听有啦，听有啦，好 ，Let's go。我们到了奥多拜屋，行好啊，挺好啊，准备去年货大街啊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哈 ，Let's go！ 哇，我这个舞台，没什么人。哦。阿妈人较济。好啊，有食什么？你爱食啥？食什么？全联面啊。有食。你阿嬷买，妈妈爱出钱。好，没问题啊。热狗。我们去年货大街啊，有小吃大街啊。你食无？臭豆腐诶，臭豆腐。哇！较贵哦。跟旧年差不多。旧年差不多哦，跟去年差不多哦。有买一个无？韩国吃够多。好多。韩国买吼。那嘛。好。有一个猪吧。好。一个炒面。蚵仔煎。三个。买啥？全馆出清，海盗锻造现鸡胗膏有食无？我们该不会走一圈就回家了吧？哦，一个，我提一个分圆啊，分银3杯，3杯1人1杯，好不好？看看要吃什么那种的？柠檬爱玉哦。好的。黑糖鲜奶，里面可以加粉圆吗？分银，
一个黑糖鲜奶粉圆，对，再要一杯爱玉粉圆。你要什么？这个点了是吧？这样好了。哦，总共3杯嘛。我一个黑糖粉，总共4杯。3杯。你黑糖粉也是要鲜奶吗？嗯，加鲜奶好了。然后你的爱玉，他的爱玉。爱玉在这里有一杯了，那一杯也是粉的。买4杯。杯细杯。买4杯。哎，帮姥姥买几杯。爱玉分饮。哎，好的，谢谢。这是你的。耶，哎，谢谢。风雷几份？风雷几分了？在100。哦，几百？好，几分？掏给几本？好。还要风螺1份。哎，没事没事，拜拜。好，下一团。这边好多哦，红红火火哎。现在红。哦，站起来。红灯，绿灯。特骑肉膜，很多人。好。好啊，好啊。冇啥米人啊。乌梅几分？几百。可能弄啲藤，弄冇藤。要买这种的比较好吃，有嚼劲。这较 Q， 啊，迄较嫩了。啊，伊讲安尼要较 Q 嘅，哎，可以食，你讲好啊。好，这样，好，谢谢。哎呦，那你，那你去认得到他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冇啊。要不要吃饭？你做谁不了？我唔知啊，光溜溜啊。你。那就开烤你的。好啊。要不要先从摆台开始？那摆台带。好啉无？来，看卖，好食诶。多啊，那等去啊，能这边等去，好啊。哇，那水，系啊，等下能整大概这档拢卖差不多。差不多哦。对啊。哎，有黑。哇，那植物的皮蛋烧啊，冇食过啊，冇食过。我的杯几分？买几份？这份皮蛋烧。背景啊，还有蛋起来可以掏给管家，小管家。泰式酸辣后啊。泰式酸辣。哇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特奇炖肉烧。牛肉卷要不要加香不？加香。加香后。OK。等一下。拜拜。有一个耍诶，桌游啊。打弹珠。不要。有耍无？没有。好。配在茶。OK。扣钱有无？不要。
试试看。OK， 我喜欢。OK， 冇啊。去看那里。好啊好啊，可以。啊，好可爱。生粉红色娃娃。看可爱。唔知，咩啊？大可爱。用买哦，咩？是讲用算的，是要哪算？不是生啊，是妹。多少钱？金字塔。买了4杯爱玉，我带了，本来准备带5000块钱去的，因为想说去年货街嘛，采买嘛，年货嘛，肯定是有很多的干货啊什么的，是过年大家吃的那种零嘴啊。结果呢，我看到的是不多，但是大部分都是小吃，蚵仔煎跟那些有的没的东西，跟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。对，我妈大陆的妈妈今天跟我分享一件事情，也蛮好笑的。她说我爸嘛，我妈已经回老家了嘛，在那边已经在家里面准备了。本来今天是要准备去采买年货的，等我爸回来的。我爸今天本来是要回老家的，结果嘞，他跟我妈说在火车站睡着了，车过了，车走了。我弟帮他已经买好票了，帮他抢好了火车票，给他买的是卧铺的，让他睡。然后呢，他也是。朋友把他送到了火车站，开车送他去火车站了。送到火车站之后，他就是凌晨2点钟到的，早上8点的车，他2点钟就去了，结果睡过头了。我真是服了。然后呢，又回他住的地方，要重新搭客运。大陆的春运真的是很可怕，动车票几乎都抢不到了，然后就是坐火车。火车的话，有的时候也很难买。现在很多人都选择坐客运、坐客车。客车的话，有时候会塞车，就是早上4、5点钟就要起床了，要准备去坐车，差不多坐到中午11、1点钟到，坐5、6个小时、6、7个小时，还不算塞车。对，就说客运比较累一点，动车比较轻松一点，2、3个小时就到了。他那不会塞车嘛，所以呢，真的是我妈真的是服了，我爸怎么会发生这种事情？会不会太扯？然后跟我一直念他，我猜他肯定是昨天晚上打麻将打到2点钟，然后他朋友送他去这样子的，不然不可能。真是服了。我婆婆带我去年货大街，买了一些看一看，准备要带5000块钱去的，然后呢，后来只带了3000块，好像我们今天出门只花了1000块不到吧，是不是？买了4杯饮料，然后1份皮蛋，1份那个土耳其烤饼，还有地瓜80。价格方面的话，好像是略贵一点点。其实对于天津街，我不是第一次听过，我其实之前就听过天津街了。天津街对我来讲，我一直以为它是一个那个，就是类似于那个杭州四季青那个服装批发商业街，类似于那个台北的5分埔一样的服装批发那个街，就专门卖衣服的。结果今天去看的话还好，跟想象中不太一样。然后呢，买了个爱玉，牛奶爱玉，奶香味不是很足，但是那个黑糖的珍珠是蛮 Q 的，算是不错啦。就是过年的话去应景一下，大家不要看我的脸啊，过2天就好了。好了，那今天影片主要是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年货大街，然后呢跟婆婆挑战用台语，大家觉得我台语说的怎么样？普普，我知道。好了，那最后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。这个皮蛋还蛮好吃的，请大家吃。感谢观看哟。